吃布丁哦。又吃水饺，又吃鸡肉，又吃饼干，又吃布丁，一口接一口。你是因为没有喂你吃布丁才哭吗？好吃吗？好啊，下。你要吃吗？阿妈在吃你的鸡腿。阿妈吃春卷，搁吃面。啊，没有啊。我吃你的鸡腿。你还要吗？没有，他现在是甜点时间，他没有让你你的鸡腿。旁边旁边，等一下等一下跑。你干嘛这样给姨看？那个鱼，那你翻译一次好不好？